第一次吃徐州米线，真是给我惊着了，肉酱辣椒加满啊！一点不夸张的说啊，我真的是愿意为了这碗米线再二刷徐州的，这鸡肉蘸着点里边的汤。来徐州寻觅美食第4天，听说徐州米线很好吃，咱们去喝碗米线去。先去买个炸鸡吃，老板炸鸡怎么卖的呀？正好赶上现出锅的炸鸡了，来2腿1翅吧。40块钱8毛一，40块6。刚才出租车司机大哥说那米线是在这边吧？啊，就这家是吧？现在可以吃了吗？马上就这就好。来个大碗米线。原味酱香的。哦，它这还分原味跟酱香是吧？你说肉两家做的不一样。那就来酱香的吧。咱们家这个是肉臊子还是算什么呀？肉末是吧？这个是榨菜是吧？榨菜可以多来一点吗？我们的纯牛骨汤。哦，这是牛骨汤啊。对。这一份酱香米线是15，你看看这上面飘了一层的肉酱，这红彤彤的一碗，看着就贼有食欲啊！先来口这汤啊，哇，哎，我感觉它这个汤好醇厚啊！哇，这米线吃非常的爽滑，就很有那个韧劲儿。这个肉酱是那种大粒儿的，就是一点不散。哇，肉香味好足啊！哎呦，这米线吃着真香。它那个榨菜可以啊，就还带有一丝丝的甜。我感觉现在我的嘴里边米线跟肉酱在打架呢。再来点点醋，哇，加上醋以后更好喝了。米线裹满肉酱，舒服，一点不夸张的说啊，我真的是愿意为了这碗米线再二刷徐州的。哎，这个汤真干净了，眼睛也想喝汤呢。它这个辣椒绝了，并不是很辣，就是那种非常香的，香而不辣。加了2勺肉酱，就是过瘾。哎，我感觉吃徐州米线必须得把肉末加满。肉末裹挟着米线，一口送进嘴里边，那种满足感真的没治了。哎呦，突然忘个事儿，差点把这炸鸡给忘了。先试一下这个鸡腿啊，我感觉这就是一个迷你版的手香腿儿。哇，全不该半不该，不应该把它搁到我的书包里边，有点潮了，没有那么的脆乎了。但是现在外皮吃着依旧非常酥的，而且里边那个鸡肉的部分汁水真的非常的足。腌料已经完全腌透了，鸡肉真的吃的贼嫩，这鸡肉蘸着点里边的汤，快乐加倍了。我感觉它那个腌料真是有点东西。这是我第一回吃徐州米线，然后我朋友的话呢，昨天已经在徐州我们那酒店楼下吃过一顿了，那叫什么来着？九州牛记是吧？这碗米线好吃吗？好吃，非常好吃。第一次来吗？第一次来徐州。哎，你看吃到碗底还是很多的肉酱。该说不说，司机大哥给咱们推荐这家行啊，因为我们没有吃过其他的米线，所以说不好做对比。但是就单论这碗米线跟我之前吃过的，真是太棒了。这个是那个鸡翅，哎呦，它这个里边是怎么能做到那么多汁水的呀？它外边没有撒孜然辣椒，但是就这么着直接吃了，非常好吃了。我感觉它那个腌料有点像什么？有点像鲮鱼炸鸡那个腌料，但是比鲮鱼炸鸡那个腌料还要更好吃一些。它这个米线吃的是真筋道。我感觉把炸鸡裹满这汤底的辣椒，这个炸鸡都升华了。人瞬间就多起来了。最后一口，吃完米线感觉还欠点儿，整个油酥火烧溜溜缝儿吧。您好，来份油酥火烧，加一个鸡蛋，7块钱是吧？
对，这油酥火烧是咱们这边的特色嘛？对，自由吃都有，多少都没有，里边是有肉馅儿的。有一点儿。我在网上查了有好多的味记，这个是连锁店还是什么呀？对，这是从店。其他家都跟您这儿学的。对，家不气。谢谢。这个蛙鱼是什么东西呀、蛙鱼就是咱的红鱼粉做的。没吃过，尝尝。蛙鱼是咱这儿特色吗？对，就这样的，就跟小蝌蚪一样。啊，这种的，这看着有点像漏鱼儿啊。辣椒、榨菜，啊，啥都要。能吃辣吧？啊，能吃。这一碗多少钱7块。 ？7块钱。嗯，这是在哪儿能吃？里边。哦，里边儿对。啊，人家说是和弄一下。怎么说呢？这个味儿跟我想的不一样，有点太甜了。能吃饭吗？不能吃饭。偏辣口的，还带点酸，还行。主要是在网上查到了一家火烧，一分为二，咱俩一人一半吧。我这摸着都感觉特别酥。哎呀，你拿这个大的这边吧。这就是油酥火烧，外边吃着酥酥脆脆，里边加了大量的葱，吃的是那种葱香四溢的，也有点肉馅，不是很多，这作为点缀吧。哦，不是，只有生活。那我你吃完之后，我先给你尝尝。不用，吃不动了，吃不动了，吃不动了。就是徐州虽然是隶属于江苏，但是它还是一个北方城市。我们这几天吃的没有这个这么甜的，是吧？都快感觉到无锡了。哎，我觉得这油酥火还挺好吃的。你俩尝一下，你是不是？啊，这就是豆脑是吧？豆花，就是以前的豆花，俺的徐州都这样吃。谢谢。你说这个是甜口还是咸口的？我感觉它应该不像是甜口的啊，里边放了榨菜粒儿，还有辣椒。它这个卤怎么看着有点像跟那个鸡蛋汤的卤似的呀？啊，不是甜口豆腐脑，这跟咱们那边豆腐脑还真不一样。最后一口，搞定。